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星河百度。之前看到一个问题啊，你是否因为自己的学历自卑过？我觉得应该很多人都有过这种想法，当然也包括我自己。被戳中的小伙伴弹幕1让我知道我不是一个人。知乎上有个回答是这样的：今年19岁，在最好的年纪读着很烂的技校大专，看到念大学的好友自卑又羡慕。我本可以过得更好，认真读高中，考一所不错的大学，但一切皆因果，只能跟自己说对不起，辜负了最好的那几年。也有一些小伙伴跟我说自己普通大学毕业，普通公司上班，埋怨当初没有好好上学，在后悔与纠结中不断拉扯。仔细想想，我也一样。我记得我大学毕业那会儿，因为学历自卑，没有留在上海，因为上海的一流大学实在太多了，感觉自己资历平平，竞争不过。其次，在行业及公司的选择上，也没有大胆的尝试，导致前2年的工作一直没有起色。不过我这个人比较轴，有个项目，几轮同事都坚持不了几个月就放弃了，我硬是拉俩人啃了下来。后来慢慢把业绩做上去，自己才开始负责20多人的小部门，做了中层。虽然跟人类高质量男性的标准比起来，咱充其量也就算个男性，但至少从学历自卑中走了出来，开始通过迟到的努力弥补过去。作为过来人，今天也给大家分享一下我的感受和想法。千万不要因为学历自卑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咱们分3个方面来看。第一点，绝大部分都是普通人，大家的起跑线并没有差很远。另外，自卑是源于社会比较，专科的张三跟本科的李四比会自卑，李四跟211的王五比也会自卑。211、985会不会自卑我说不准，不过能考上211、985的已经是少数中的少数了。2020年高考人数是1071万，全国平均本科录取率不超过45%，也就是说有将近600万的学生只能上专科，甚至落榜。想上一本，你需要打败80%的学生；想上211，你需要打败全国94.8%的学生；想被985录取，你得超过98.1%的学生。清华北大招生人数是7826人，也就是平均每1000人也只有0.73个人会被录取。说这些数据就是想告诉大家，没有那么多学霸，绝大多数同龄人都是中等水平，起跑线差不了多远。毕业找工作，如果一个专科生跟一个本科生进入到同一公司的同一岗位，那学历就只是起薪上的几百块钱差距，之后在公司的发展还得看个人。第二点，谁说学历低就不能成功呢？咱们在之前的视频里就提到过，很多成功的企业家学历其实都很低，比如大家都认识的罗永浩、黄章、李想，这几位甚至连大学都没有上过。但现在谁还能用学历来衡量他们呢？对吧？如果说这些大佬离我们太远了，说明不了问题，咱们就看自己身边的朋友，也能发现不乏学历不如自己，但通过努力打拼出一定成绩的小伙伴。我有一个朋友在河南上的专科，我从上海回来的时候，他决定去上海，当时我还纳闷，我都顶不住，您哪来的自信？不过后来他的职业经历把我的脸打得生疼。工作8年2次跳槽，他从一个基层技术人员做到知名企业的管理人员，后来自己做自媒体，收入是同龄人的3倍。因为我面试过新员工，也带过管培生，我个人更看重学习能力强、对待工作积极主动、认真负责的新人。相反，如果有人把学位证书往桌上一拍说这个能不能挣钱，脾气大点的面试官可能会动手。学历不是限制你成长的障碍，谁说毕业之后就能不学习？在社会中要学的往往比学校里还多。另外，第一学历也不是最高学历，针对自己学历不满意的，完全可以继续深造，去专升本，去在职读研。第3点，因为学历自卑的危害真的很大，倒不是因为这个想法本身，而是自卑会影响你在择业、工作、跳槽等一系列职业规划的决定。还拿我自己来说，我当时的想法就是1线城市竞争大就回2线，外企国企挤不进就去小公司，一再让步的选择导致前2年的工作都在梦游，换工作之后还因此吃了不少亏。杀鹌鹑的少女中有一段话，大致是这样的：当你老了回顾一生，就会发觉什么时候出国，什么时候做第一份职业，什么时候恋爱结婚，其实都是命运的巨变，只是当时站在3岔路口，你做出选择的那一天，在日记上相当的沉闷和平凡，还以为是生命中普通的一天。这就是可怕的地方，你当时做选择的时候，看不到这个决定之后会对你有多大的影响，而自卑更是弱化了选择的重要性，让妥协看上去只差那么一点，殊不知这一点妥协会造成谬以千里的结果。虽然说选择哪条路决定不了能走多远，但从概率上看，一个正确的选择会让你走得更快，走得更稳。学历重要吗？当然重要，但不是最重要的。说到底啊，大学学历只是高中3年的一个成绩单，只是对过去的打分，决定不了你的未来。所以正确对待学历，首先要做的接受。如果说接受自己的平庸是一个成熟的表现，那一定包括接受学历的平庸。抱怨是没用的，它只会让你陷入一种情绪泥淖里，焦虑、自暴自弃、破罐破摔。这远比学历低这个事实本身对你的危害更严重。与其抱怨起点低，不如开足马力弯道超车，做秋名山上的五菱宏光。其次是心态放平和。
上面咱们提到，自卑是因为社会比较，这是心理学上的一个概念，越是向上比较，自我评价就越低，也就越自卑。所以我们没必要非得跟一流大学比，那是他们18岁前努力的结果，咱们30岁努力也不晚。把心态放平和，跟自己同一起跑线的人那么多，先努力超越他们，再决定更高的追赶目标也不迟。最后是树立正确的价值导向。我发现人们对于成功的定义很单一，谁 W 挣得多谁就成功，而且一些所谓的成功人士喜欢给成功下定义，什么30岁存款要7位数，房子得多大，车子得多贵，甚至连身高体重都做了标准。这太缺德了，因为一对比，我发现自己是不是人都很模糊了。这种社会价值导向很容易影响自身的价值导向，结果就是野心越来越大，能力越来越跟不上。根据我自己的经历，总结了4条不成熟的行动建议，希望可以给大家一点帮助。1. 摆脱稀缺心态，着眼长远，规划职业。当我们拥有的比需要的少的时候，就很容易陷入稀缺陷阱。我们想去大的、挣钱多的公司，但学历不够，就产生了稀缺心态。这个时候就容易病急乱投医，找个眼下看着待遇还不错的，但长期并没有发展前景的工作，比如去流水线当厂工，去餐厅当服务员。如果这是深思熟虑之后的计划，那无可厚非。但如果只是因为挣的钱比去公司实习多一点，就要再慎重一下了。因为这些工作只是单纯的贩卖时间和体力来换取金钱，不需要什么学历和能力，当然也不会提升能力。现在1个月挣5000，5年后很可能还是5000，而且时间一长，你的视野和思想都会受到明显的束缚。我们应该做一些可以积累并帮助自己成长的事情。工作5年就要有5年的经验，而不是一个经验重复使用5年。2. 交一些优质朋友，提高思维和认知。这里不是说挣钱多的高质量人类，而是在思维高度和认知水平都比较优秀的朋友。我以前也是因为学历自卑，看到学历高的人就躲得远远的，还给自己找安慰，不就是个211吗？能力也不过如此啊。后来人家升职加薪，我原地踏步，这下安慰也找不到了，就躲得更远了。其实还是包袱太重放不下。大学之大不在于大楼，而在于良师益友。等你真的学到了他们的思维方式、处事能力、生活态度，你就会发现业余时间不只是用来刷手机打游戏，还可以看书和学习。你就会发现跟朋友在一块儿，不只是喝酒吹牛聊八卦，还可以互相鼓励和成长。有一句很鸡汤的话，最快的成长方式就是和优秀的人在一起。虽然我不太喜欢，但还找不到反驳他的理由。3. 合理配置资源，把精力用在刀刃上。我们会发现一些牛人可能只工作了2-3年，却有很强的工作能力，甚至已经做到了管理层，是因为他们有关键要务的引导，把精力尽可能放在重要的事情上，学到的知识、积累的经验自然比别人多。如果精力分散在各种简单的、重复的或者没有任何价值的事情上，能力就不可能聚焦和突破。很多人应该都有这种经历：想要看书，因为几条微信刷了一下午手机；想找个低价折扣商品，在淘宝上逛了几个小时。这就是原腾讯副总裁吴军在态度中提到的捡芝麻丢西瓜的思维方式。很多人看上去很忙，但忙的没有价值。做好资源配置，把我们的时间、技能、精力、资产、人脉等尽可能的用在能产生更高价值的地方，就能捡到更多的西瓜。4. 不断精进自己，提升核心竞争力。在一个公司待久了，很可能躺在舒适区里出不来，就是咱们常说的老油条，干啥啥不行，抢功甩锅的一名。这种人也就是没被开，你让他换个公司，很可能都过不了试用期。不管现在多安逸，我们都需要有危机感，这样才能激励自己，不断提升核心竞争力。提升核心竞争力可以从2个方向入手：一是不断学习，培养自己在职场中的技能，保证自己在专业领域的核心竞争力，让自己具有不可替代性。就是说这个活除了你，别人来不了，你放心，老板肯定会保你大腿。2是在现有的基础上学习新的东西，培养在工作之外也能带来收益的能力，比如学理财、学设计、学一门外语等等。当新的增长内培养壮大，原来的局就不攻自破了。最后，既然大家都看到这儿了，就容我再啰嗦2句吧。再实用的建议也比不过实在的行动。如果你真的因为学历低而自卑，那就别找借口，1个字就是干，想尽一切办法改变现状。5年之后，你会感激自己现在做的努力。当你通过努力成功超越学历比你高的人的时候，低学历会从你自卑的负担变成骄傲的资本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儿了，感谢您耐心观看。如果您喜欢星河的内容，还望爱心3连，分享给更多的朋友。一个人能走多远，要看他与谁同行。关注星河百度，咱们每周聊点有温度的成长内容。下期视频不见不散。